女人在飞机上突然想窜稀，这把朋友吓得瞬间懵逼，因为飞机刚刚遇上气流，厕所现在禁止使用。于是朋友赶忙让她放松心情，转移注意力。但好巧不巧，飞机这时突然抖动了一下，这让本就有裂痕的城门差点支离破碎。闺蜜让她再忍一忍，没准一会儿就能没事儿。但此刻的女人却面露痛苦之色，直接举起自己的手臂，赶紧点赞关注，艾特单众朋友一起观看。接着女人表示，可她刚刚起身就被空少直接按了回去。没有办法，女人只好坐在座位上，拿起一本杂志，试着转移注意力。但大家万万没想到，女人突然撕下杂志其中的一页，接着直接垫在座位上。这一举动让整个飞机上的人全部懵逼。然而就在这时，空少见状直接跑了过来，接着一把抱起女人。但就在这时，飞机再次发生颠簸，接着场面瞬间失控。伴随着彩虹泡泡弥漫空中，整个飞机上的人全部目瞪口呆。这时，一个黄色泡泡朝着小姐姐迎面扑去，空少见状，赶忙将她一把推开。但等他再次回头时，却已经躲闪不及。